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10月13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06篇第1节到第6节，19节到23节。出埃及記24章第9節到11節。雅各書第4章第4節到第10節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題是丰盛的恩典。出埃及的以色列人伫咧经历伫曠野过程的中间，会通讲是什么拢无啦吼。虽然因拥有这个埃及人甲因赶的时阵，双手摕互因的金甲银，但是无法度来解决因日常食物的欠缺，以及每一工需要的水欠缺的问题。因对伫咧所跟对这个摩西上帝并无真了解，所以因就将有诶这个金甲银甲宝石，拢总贡献出来，就来制造一只金牛啊。掠做迄个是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真丰盛的这个生命。但事实上却毋是安尼。到底是金牛啊代表丰盛的生命，还是耶和华上帝满有丰盛恩典佮富有的上帝呢？伫出埃及记24章第9节到11节，圣经的记载，摩西、亞倫、拿答、亞比戶以及以色列70個長老，攏上山去，因看見以色列的上帝，伊下骹會親像鋪那寶石，親像天遐尼光亮透明。上帝無出手傷害以色列人的領袖，因攏看見上帝。伫遐也食也啉。當以色列人代表摩西、亞倫、拿答、亞比戶以及以色列70個長老上山去看到以色列的上帝的時陣，因所看到的景象，竟然看到上帝的腳下，好像親像鋪着那寶石，親像天遐尼藍，並且真光真透明。對你講，上帝真正是豐盛恩典富有的上帝。咱一再咧強調，基督徒必須愛謙卑，才會當順服。因為當基督徒會通看家己做軟弱欠缺的時陣，才會通去追求上帝的恩典。但是聖經中有一擺記載着咱所相信的是迄位豐盛恩典的上帝。雅各書第4章第4節到第10節，恁這毋信的人啊，兼毋知甲世間做朋友，就是甲上帝做對敵嘛。聖經講，上帝深深意愛伊藏佇咱內面的神。恁想聖經所寫這句話無意思是無？不過上帝賜咱的恩典閣較大，因為安尼聖經有講，上帝對着驕傲的人，施恩予謙卑的人，所以恁着順服反抗魔鬼，魔鬼就會逃走離開恁。佮着親近上帝，上帝就會親近恁。做人啊，着洗恁的手；無定性的人啊，着潔淨恁的心。着相比哀痛依靠，着互恁的快樂變誠濟悲哀。
欢喜变成做忧愁。伫主的面前谦卑，伊就会甲恁高升。故事非常明白提到，上帝是互人真丰盛稳定的上帝。当然，比较较特别的是，雅各特别提到讲，并毋是每一个人拢会通得到上帝所赏赐丰富的稳定。雅各伊阁讲，只有上帝面头前谦卑的人，才会通得到上帝的稳定。因为上帝对着骄傲的人。即马咱要来思考啦吼，伫咱的信仰生活的中间，教会生活的中间，要怎样做才是一个谦卑的态度？什么款人的作为是骄傲的人？因为安尼才会通帮助咱家己，成做一个领受上帝稳定的人。无愿意谦卑服侍的人，就无法度得到上帝的赐恩。以牧师的角度来看，几项无愿意顺服上帝的体制，讲我是安怎才受到限制，无愿意回应上帝的呼召。人讲无论怎样，我都是无爱，无愿意甲同工合一，用事风格照家己的意思。就想要照家己的方式，拢无爱甲人合作。佮另外一种总是出嘴批评、伤害同工，时常听到一寡同工伫服侍的过程的中间，受到真严厉的批评，甚至受到伤害，并且你问起来吼，真济伤害吼，来源拢同一个人啊吼。阁有就是无感谢，毋学乐，对伫同工兄弟服侍无存感恩甲学乐的心，总是批评论断。伫对教会议决的事，总是安尼徛悬山伫悬崖。可能教会议决的代志，毋是逐个人拢会同意。但是经过议决了后，一个良性基督信仰品格的兄弟，就会愿意甲大多数的人同心同力。真可惜，总是有一寡人犹原抱着迄种反对的态度，不但徛悬山伫看，佮开始想尽办法来破坏教会的事工。其实还阁有真济。咱会当对家己的反省的中间来甲伊列出来，来帮助咱自我来警醒，互咱会通学习更较亲近主，更较符合上帝要求的标准。咱来照着《使徒行传》记载保罗的宣告，保罗的信仰态度就是：若准圣神不准的，我都毋做。伫记载中间，保罗有几啊摆有家己的宣告计划，但是圣经记载讲圣神毋准，伊就顺服。保罗的行为见证就是一个谦卑顺服的主的工人。虽然伊真有恩赐，真有能力，真有满腹传福音的热诚。但是却愿意谦卑顺服上帝圣神的引带，毋是坚持家己的意见。真正求主帮助咱，愿意谦卑顺服，会通领受伊所赏赐丰富的稳定。诗篇106篇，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咱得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善，伊的慈爱续到永远。啥人会晓讲起上主的大权能？啥人会当完全明白
伊的称赞。只有依附公平，不时实践公义的人，真有福气。上主啊，你恩待你子民的时，求你会记得我；你拯救因的时，求你眷顾我。求你互我看见你选民兴旺，互我甲你的国民分享快乐，甲你的子民做伙看耀。阮甲阮的祖先共款有犯罪，阮偏离正道做歹。19节，因伫迄个山做牛仔，拍败所住的熊，安尼，因用食草的牛仔做熊，替换上帝的阳光。因袂记得甲因拯救的上帝。因捌行伫埃及做大代志，伫含的地行奇事，伫红海做通行的事，所以伊讲要甲因消灭。若毋是伊所竞选的摩西，徛伫伊的面前极力申诉，消除伊的受气，已经甲因消灭啦。感谢上帝赏赐救恩，并且呼召阮做福音的使者甲工人。也求主帮助阮学习来谦卑，愿意顺服，通咧叫阮得到主的欢喜，通领受上帝丰盛的恩典。感谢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